今天给大家演示的是打呼噜的原因。首先看看口腔和咽部的解剖，咽后壁婴儿软腭舌根。正常情况下，软腭与咽后壁是不接触的，但是因为某些原因，比如说年龄增大、软腭和舌根变松弛肥胖或扁桃体炎，导致软腭肥大，还有就是先天发育的原因，软腭与咽喉壁接触，尤其是平躺呼吸时，软腭发生震动，就形成了打呼噜。轻度的打呼噜一般对身体没有任何影响，但是如果出现重度打呼噜，对气道有一定的堵塞，会影响呼吸，而导致大脑缺氧，会造成睡眠呼吸暂停。